和 S 级哨兵秦胜精神绑定10年，他第3次在任务中放弃我。爆炸前1秒，他与我擦肩而过，将 B 级女将捣死死护在身下，转头对我说：“兄弟，撑住！”我脑中闪过的却是10年前绑定时彼此灼热的誓言。从今天起，你永远是我的第1顺位。离开 ICU 后，我面无表情签下了准备好的解绑申请。听到消息的秦胜还忙着庆祝胜利，我跟他10多年的兄弟，为这点小事不至于。他气个3、4天，自己就好了。来，大家认识一下，你们未来的嫂子。3天又3天，我没再去见秦胜。等到他精神图景坍塌，陷入狂躁，被警卫强行拦在我的诊疗室外。他双眼赤红的咆哮：“沈时威，我是你最好的兄弟，你说了我是你的第1顺位，你开门帮我，我公事公办。现在预约的话，1个半月后轮到你。”谢巡从诊疗室走了出来，秦少将向导的第1顺位永远是和他绑定的哨兵。他顿了一下，扣住了我的腰。